来人，瞎凑合只肉酱酸辣粉儿。刚上班你忙活啥呢？提前把粉条泡上，中午给你们搞个酸辣粉。今天给大家安排一个我老婆喜欢吃的肉酱酸辣粉，所需要的食材都在这儿了啊！看，香菜末、榨菜、姜蒜水、姜蒜末、花生米，然后葱末，然后牛肉末，然后自己喜欢吃的豆芽呀、鸡毛菜呀，就这些东西啊。哎，这还有一个碗，这是干嘛的？拿上来，我还要给大家调个酱，2大勺豆瓣酱。再来2勺黄豆酱，多多的甜面酱，13香，来上一点白糖，然后把这个酱搅匀。因为我做的量比较大啊，你们可以根据自己做的少的时候少来一点哦。生抽忘了放了，再来上一点点生抽，把它搅和匀了。这个酱搅完了以后，咱们再来调个汁子，拿个大盆调个汁子，1勺盐，一点生抽，多来一点陈醋，葱姜水儿，这是我自己做的辣椒油啊，葱花打底儿，榨菜料进去，来上一点点花椒粉，再来一点点花椒油，白胡椒粉再来一点点就 OK 了。这个搅匀了也放在这儿备用。现在起锅烧油炒肉酱，来肉末下锅。就这样扒拉扒拉，一直把水分炒干。这牛肉还是感觉比较好一点啊。水分炒干以后，把这个酱倒进去。看到这个油酱分离的状态的时候，把葱姜末放进去，接着扒拉，爆出香味以后，加点水，水别加多啊，加上一点就够。转个小火，把盖子盖上，把它焖上个5、6分钟。牛肉不需要煮太长时间。这个时间呢，我们去把粉煮上。水烧开，把粉下进去，煮个1、2分钟。粉条浮起来以后，直接把你喜欢吃的小菜倒进去，烫个30秒、1分钟就 OK。把它直接捞到你的料汁盆里面去。哇！把刚才煮粉条的水往里泼上2勺子。现在花生米倒进去。你的小香菜倒进去，搅和搅和，可以开吃了。哎呀，太香！我的肉呢？我的肉呢？还有肉是吧？差不多了。这颜色真漂亮啊！自从跑到南方来以后，你看我的锅呀、炉子呀，全部都变小了，跟你儿子的玩具一样。然后你的肉末也倒进去。哎呀！要搞点肉酱进来。我比较喜欢吃里面的花生米，我看着就好满足。我也。快吃吧，吃吧，不开了。